据台媒报道，台湾华航诺富特疫情持续扩大，宜兰传出5名新冠肺炎确诊案例，目前还查不出感染源。宜兰县卫生局扩大筛检工作场所接触者及家人，尚有人呈现阳性反应，正等待确认。已有30几人框列居家隔离。报道称，第一位电子游戏厂确诊女员工日前因发烧、呼吸道症状、嗅味觉异常及腹泻就诊，却一直不见好转。医师觉得不对劲，裁剪后确诊，患者昨晚住院进行隔离治疗。接着网络就传出他工作场所罗东镇中正北路某大楼的一家电子游戏厂有员工中标。初步医调证明女确诊5号至10号曾去过麦当劳、清购夜市及商超卖场等地。宜兰县卫生局扩大框列其同事与家人30余人筛检中，女员工感染源不明，经裁剪发现共有5人疑似群居感染确诊，正待确认。据悉，该电子游戏厂附近有几家商务旅馆及银行等金融机构，人潮进出相当频繁。今天上午，清洁队派出人车针对整栋大楼及附近环境展开全面消毒时，一度造成不小骚动。